觉得女生要学会直说，因为男孩子有时候大部分的时候真的没有办法理解。女生最大通病就是不说自己的想法，死都要暗示。有很多东西如果你一直只是暗示，长期下来那个人会很累的。就是为什么你说不出口，我现在难受，我希望你安慰我，是因为你自己有一个自尊，你的自尊不允许你去说，你觉得我说了你才做，这有什么意义呢？但其实不是这样，男生有时候就是希望你说你需要什么，因为他就能来满足你，他根本就不知道你需要什么时候，他怎么满足你，他只会一脸懵。